大家好，亚鱼。相比去年啊，这两天的大 A 呢，总归是弱了不少。但是你要说真的差在哪儿呢？那无非就是差一个政策呗。不过我们看群里朋友刚刚发的消息，这领导们好像是要返程回京了。那这么一看呢，明天确实也是可以期待一下的。那从我们持仓的票子来看啊，今年其实连一个涨停能够恭喜各位的机会都没有。那我们说现在的节奏啊，如果各位经常看视频或者直播就知道啊，我们一直是在等一些票5分钟图上跌到位啊，给上车的一个机会的。那也和各位说啊，我们暂时可以把中信跌破前低看成是市场反转的一个信号，对吗？那大鱼也一直跟各位说，我们要有耐心啊。那昨晚群里有朋友啊问一脉阳光的问题，应该都看到聊天记录了啊。这个问题的背景是大家都挺感兴趣这个票的，但是呢，大鱼一直说要等，没有跌够。那昨天晚上啊，咱们说15.24是一个关键的位置，跌下去啊，那这波下跌趋势呢就随时有可能结束了啊。那市场呢也确实很给面子，今天是从15.24啊说的这个位置，最多跌到了15.22。啊，立刻啊，这瞬间就暴涨了17%，价格来到了最高17.95的位置，神奇吗？啊，如果各位觉得神奇的话，那大鱼也是保证啊，未来神奇的事儿还多了去了。涨多了就是会跌，跌多了就是会涨。那冤有头债有主啊，无论是涨跌呢，它都得有一个去处。如果我们能把握住这些关键的位置，在这个市场上啊，我们想赚点生活费，其实真的是不难的啊，甚至说是很轻松的。所以加油吧啊，一起共勉。好，那我们再去聊群里朋友关心的其他的4个票子。本视频你作为个人的复盘内使用不个人的投资建议，请勿跟随。第一家药石科技啊，我们从日线图来看吧，上下两段，那大鱼也是看了一下整个公司基本面的情况，好像问题倒真的是不大了啊。我们再看呢，从高点一路向下，这一波下跌的趋势啊，也已经标标准准的跌到位了啊，随时可以开始反转。那么我们看，在触碰到这个最低点之后呢，之后的行情就是在这个绿线啊，这个不断低点抬高的一个过程。那现在呢，又是在破了前高之后一个回调，所以我们要等的就是回调结束之后，可能再一次冲高的一个机会。我们把握的是未来日线大暴涨主升浪的这样的一个行情啊。对于药石科技这个票来说，同样是有机会的。那现在能不能介入呢？我们说这一个下跌虽然已经跌出来了，但是真正能不能跌到位、跌够了呢？我们就要去更小的图中看一看。比如说啊，我们打开了5分钟图。其实我们现在很多票都观察的是5分钟图之上这个图表上的一个机会啊。那我们说，同样对于药石科技也是一样的，它在这一个下跌过程中，它是并没有跌到位的，所以对于未来来说，我们期待的还是得破一下前方40块钱这个低点，跌破这个低点之后啊，破了40以后，我们再去观察它到底能不能结束，再去期待未来的一波暴涨。否则呢，我们在这样的一个震荡的过程中，我们是说它下跌是没有结束的。那如何去判断这一段呢？我们就是说它在这个下方啊底部产生了一个脱离上部啊这个高位区间的一个新的震荡区间，那么这一关下跌啊，那真的能在底部震荡结束之后啊，内部也已经是跌够了的情况下，我们就期待未来的一个暴涨行情了。所以呢，对于这个票，我们可能暂时的要再等一等啊，当然等的时间可能并不会很长了。如果你还感兴趣这个票啊，要随时的盯着，咱们随时在群里交流就可以了。好，那下一个票易晶光能，同样是一家光伏板块的票啊，也是跌的是比较惨的。但是对于这个票来说啊，那它的走势呢就比较有意思了啊，因为我们看到这里上下上下上下啊，走了非常多段。我们同样说过啊，这种走的很多段的票，我们是非常愿意去关注的，因为它要涨就赶紧涨，要跌就赶紧跌，对吗？那这个效率是非常高的。那么同样期待的是在未来一波日线暴涨的一个行情会给到我们。那么现在我们就要去等了啊，那现在到底是不是一个很好的位置呢？那首先我们从基本面的角度去看吧，一个绩差股是吧？好像也没有特别大的一个亮点，那这是基本面的一部分吧。我们从技术的角度来看呢，5分钟图这个2块6一路上涨到了4块5毛8，几乎是没有说翻倍啊，也是走了很多的一个行情了。那对于这个行情来说，我们同样是期待的一波5分钟的回调。那么易晶光电，我们暂时是一个相当就已经是破了前高的一个位置，前高我们要注意的是一个减仓的问题，肯定不能再接了啊。对于光伏板块呢，我们同样也有很多其他好的票可以去关注的。那比如说像我们之前看到的像隆基绿能呀、福斯特呀，对吧？那5分钟的下跌是还没有跌出来的，还得再等一等。同样对于这个票来说，我们的机会啊，在等这个下跌结束之后才可以给到，所以呢，它也至少要来到 3.46 往下这样的一个位置，可能到 3.3 吧这样的一个位置的时候，如果你还感兴趣这个票的话，我们到时候再聊啊。那现在这个位置呢，总归是在短线来看是有些高了。
好，那下一个票多点数制啊，港股的票因为它的 K 线不是很多，所以就没有办法给你从更大的一个视角看。我们单看1分钟最小的一个级别吧。那这里走了一个下上下啊这样的极端，那么之后啊有一个1分钟的反弹已经是走了出来，那么我们下一个的机会也就给不到你了，你可以从这个底部一路拿到这个高点，我们吃了这个的反弹。那下一次呢，你还感兴趣的话啊，我们可以等到再跌破前方 9.35， 再破一个这个低点之后，我们把握一个之后的下一波的一个反弹机会。当然了，这也相当于一个逆势的操作的动作了，对吧？毕竟是高点不断在降低的，低点也是在不断降低了，就是一个超跌之后的反弹啊，你把握的是这一段而已。所以你要去注意一下，什么时候能够破 9.35 的这个位置，短线机会就给我们给到了。这是一个1分钟短线的机会啊，走的速度肯定是非常非常快的啊！你可能忙点别的事儿啊，没有看两眼，这个行情就真的就走完了，所以一定要多盯着点啊。好，那最后一个票报喜鸟，我们从日线图看吧，这个票这里走一个下上下上啊，当然我们从股东的结构来看啊，整个的一个这个最近股东的一个情况啊，确实是非常不错的。但是我们打开日线图，从技术的角度呢，这里确实是非常非常不合适了。首先，它在这个高位啊，这个区间已经震荡过了，对吧？那再一次向下呢，一个反弹，从20年开始一路反弹到了大概至少也得6、7、8块了吧，这样的一个高度。那这一波的上涨趋势是随时可以完成的。那当这一波上涨行情走出来的时候啊，你看它这个上涨的速度是非常快的，一个时间换空间的一个这个方式啊，就干到了这样的一个高点。但是呢，我们说在一个上涨的过程中，它并没有回到前方的这个框框里，所以啊，这个位置是非常危险的。那未来呢，我们期待就是在这个下跌回调过程中，如果再能破 2.43 的位置，那么可能会给到我们下一个博反弹的一个机会。那如果给不到的话呢，对于大鱼来说吧，这个位置也看不到什么很好的一个买卖点的一个机会了，所以这个票呢，我们暂时也就看不太懂了。那风险呢，总归对于大鱼来说是比较高的。那这个票，你只能自己再去研究一下了。在大鱼这里呢，就给不到非常好的一个建议了。这种位置我们总归考虑的是一个风险啊。好，那还有问题咱们群里聊。投资有风险，随时规定。本视频做个人的复盘，资源使用，不能投进。欢迎个人评论，咱们明天见。